这才是在零下20度的雪林中最温暖安全的小木屋。当一场暴雪在高加索山脉席卷而来，寒风凛冽刺骨的低温笼罩着整片山野。切娃顶着呼啸的冷风抵达这片山隐秘境，眼前这座质朴的小木屋，是他此前亲手搭建的荒野庇护所，也是他冬日野外落脚的温暖港湾。抵达目的地后，切娃并没有急于进屋，他伸手摘下屋檐悬挂的槟榔，饶有兴致地把玩着，一举一动透着几分童真与随性。随后他纵身跃上木屋屋顶，仔细清扫堆积已久的后雪，顺势拉开封闭已久的天窗，让通透的自然光涌入屋内，一扫房间里的昏暗沉闷。做完通风采光的工作，他才从容踏入木屋。他上次到访还是盛夏时节，时隔大半年，屋内的陈设跟上次离开时一模一样，这种感觉让他倍感亲切。壁炉旁还整齐留存着之前剩余的柴火。他随手将木柴填入炉枪，迅速点燃火种。在这零下严寒的荒野之中，熊熊炉火是抵御低温的唯一依靠，没有暖意根本无法安稳过夜。屋外细雪纷飞，漫天飘落。屋内的修整工作有条不紊地展开。谢娃抬手取下墙面置物架上的物品，架子表面铺满了干枯的苔藓与尘土。他耐着性子细致擦拭，认真清理，不放过任何一处边角缝隙，打理得格外干净整洁。清理完置物架，他取出随身携带的斧头，桌面上的蜡烛粘贴得十分牢固。他小心铲除桌面的滴蜡，打造出干净的操作台面，收拾好屋内琐碎事宜。谢娃转身走向屋外的林间空地，此行并非为捡拾生火木柴，而是特意挑选了一根笔直的长木棍，带回木屋后细细打磨修整。原来木屋门口的一棵小树被冬日厚雪压弯了枝干，他打算用木棍将其扶正固定。他静静期盼着这棵小树肆意生长，未来能为这座荒野小屋遮风挡雪，成为天然的屏障。紧接着他又来到旁边还未完工的工具房，这里只剩下地板没有铺设。切娃非常喜欢自己动手丰衣足食的乐趣，也乐于干这些质朴的活计。铺设完成，他对自己的手艺非常的满意。一番忙碌过后，终于迎来短暂的休息时光。极寒荒野日常用水的收集还算比较方便。切娃收集洁净的积雪装入锅中，放到壁炉上面慢慢加热。他不断往炉膛添补干柴，炉火越烧越旺，跳动的火光温暖了整间木屋。锅内满满的白雪在高温烘烤下快速消融，没过多久，熔水便咕嘟咕嘟翻滚沸腾起来。他从摆放整齐的调味瓶中拿取一个瓶子，往沸水中加入少许白糖。在寒风萧瑟的冬日山野，煮上一锅清甜的茶水，静坐屋外观赏漫天飞雪，惬意又治愈，瞬间驱散了所有疲惫。简单休整过后，闲不住的谢娃再次开启忙碌的储备工作。即便屋内现有柴火储备尚且充足，但足量木柴是野外生存不可或缺的准则，也是安稳过冬的保障。山林间散落着许多历经暴风雪摧残后枯死的树木，他逐一将这些枯木砍伐，搬运回庇护所。谢娃细心打磨修整每一根原木，仔细清理掉表面附着的枯枝落叶，清理干净才能更利于保存。在忙碌中，时间过得特别的快，不知不觉天色渐沉。随后他在门口的枝干上悬挂好一盏露营灯，他深知磨刀不误砍柴工，拿着磨石细细打磨斧刃。柴棚内还留存着不少备用木柴，他得再处理出来一些留着夜间备用。待到夜色彻底笼罩山野，户外视线完全昏暗时，谢娃已经囤积了满满一大堆柴火。他将所有木柴有序搬运至屋内收纳妥当，充足的物资储备让后续取暖生活再也没有后顾之忧。收拾完柴火，也就到了晚餐时间。谢娃取下墙上悬挂的铁锅，再次装满紧实的积雪，赶回暖意融融的木屋中。持续燃烧的炉火不断攀升室内温度，他褪去厚重的防寒装备，一身轻便地开始准备晚餐。待积雪完全融化后，放入2只鲜嫩鸡腿，慢火炖煮。一旁的平底锅同时升温，翻炒着切好的洋葱与胡萝卜，浓郁的食材香气瞬间弥漫整间小屋。他细心撇去鸡腿炖煮出的浮沫，再将炒好的配菜和切好的土豆倒入锅中，一同小火慢炖，让滋味充分融合。
此时的屋外漫天飞雪，寒风阵阵，而木屋里面却香气四溢，温暖如春。等待美食出锅的间隙，谢娃也没有闲着，顺势整理屋内工具，将零散物件分类收纳，逐一归位，让整个木屋的陈设变得井然有序。从白日风雪奔波到深夜屋内忙碌劳作了一整天的谢娃，终于吃上了热气腾腾的晚餐。软烂入味的鸡腿，鲜香浓郁的热汤，屋外天寒地冻，屋内融融炉火，这是每个向往荒野的人最期待的一刻。在清冷的冬日山野里，收获了满满的温暖与治愈。